有一位网络名人或者阿华西，自交通大学毕业了后，无选择薪水较悬的科技业，转到去学种植啊卖爆米香。有一回，伊发现讲校园内面囡仔会晓讲台语的比例伤过低，就决定讲家己要来推广台语的定金计划。觉着讲，今仔日台湾，若是唔捌的人，伊听到遮济乐团，还有咧出台语歌，还有咧唱台语歌，伊就甲你讲，台语还佫真兴啊！你看遐济人咧唱台语歌，毋过伊无注意到，大家干那摕即个语言来唱歌，煞无摕即个语言来讲话。这是遮尔奇怪的现象。台长阿华师当咧甲大家讲，台语目前面对的困难。过去有一摆，伊到一间幼稚园，用一句台语甲囡仔拍招呼，却发现囡仔拢听无，才互伊发觉台语已经面对失传的命运。这个社会万事万项拢以华语为主，叫你考大学、考医生、考律师、考教授，所有好的代志拢互华语占去。你说伫这个社会之中嫌讲是安怎囡仔人袂晓讲台语，这就哪像是你咧嫌你的花果内底哪会无平价？为着要帮助厝内囡仔伫生活环境学台语，先到台语推广社团邀请到阿华师来甲爸爸妈妈分享，希望台语文化传出去。台语有台语的美丽所在啊！咱大家加讲，大家就囡仔就会加学，这个语言就会当叫传落。主要就是望甲阮的理念推广出去，互遮的父母来参加的父母看到因的囡仔，伊会感觉讲我真正应该爱甲囡仔讲阮的母语。社团讲，即马若是无去甲台语文化传到后一代，恐惊未来会晓讲台语的人愈来愈少。因希望透过交流，互台语本土语言搁再流传落去。记者刘君豪，新竹报道。